这才是最好的。对，为什么他会有这个呢？暑假冬日本，地人好，好吃好玩，迷雾大赏。今天让我们继续玩日本三大茅草屋之一。都来福岛了，这里怎么可以不来？大内宿必吃的大葱荞麦面，保证吃过不会忘。不要怀疑哦，大葱就是你的筷子啦。义哥，你的天堂来了，新泻的清酒可是日本数一数二有名的哦。不是只有我哦，这里也是你的天堂，新泻名产让你买到手软，传承世代的百年日本料理店。嘿，竟然可以边吃边欣赏艺伎表演，超特别的体验。碧人草，好吃好玩，迷雾大赏 ，Go！好可爱哦！这是台湾猜拳的。我们现在在这个福岛的会津市，然后我们来找一下林莎，因为她又在逛街。哎，小心车子！哎哎哎！加分啊啦，等一下再逛啦。来到日本啊，便利商店真的是进去很难出来啦。要不是我要录影的话，我早就进去了，可能会拍到。你刚已经去过了，真的。而且我跟你讲，有一个泡面超好吃的，真的，那个真的很厉害。我们现在呢，在福岛的会津市。对。我跟大家说，因为呢，有看上一集吗？有看吧。上一集最后一个点，我们去哪里？鹤之城天守阁古城，然后去到那边呢，中午放饭，我们要吃个午餐。对，来到会津市呢，很特别的是，你只要问当地人，哎，有没有什么推荐好吃的东西，他们一定会跟你说猪排饭。猪排饭又是猪排饭。对，其实猪排饭啊，在会津市也是非常非常标志性的一个食物，所以我们今天要去吃哪一家，在哪里？也是一个名店，很近，在附近而已。哦，好。对，这家还蛮多人推的哦，真的蛮多人推的。你不觉得这边这样真的很悠闲吗？就是对，我觉得来到这里真的是有一种很放松，然后有大自然的景观，有历史的文化，然后呢也非常的好吃，当地的美食，在地的一些美食。对，然后我发现这里的人啊，也都非常认真的在过生活，都超可爱的。到了哦，就是这个吗？对，有没有他们的那个酱汁猪排冻饭？嗯，啊，好可爱哦。对啊，超可爱的。哎，啊，也是这种很家庭式。いらっしゃいませ。也是这种很家庭式的这个位置。那我们的位置在二楼，我们就快上去。對對對對，为什么你的饭还没来？你有东西吃？我没有吃东西啊。你当大家都瞎了？都在录了，你嘴巴还在动。我跟你说，刚刚老板可能看我卡哇伊吧，就拿了一个饼干给我。这个是因为我们现在来到的是那个酱汁猪排饭的一个算是代表性的名物，所以呢，他们连饼干都有酱汁猪排饭口味的。也太好了吧！我刚吃一个，很好吃哎。哎，真的是有颜色的那一种，嗯，哦，感觉是有酱汁的，甘甘甜甜的，我觉得这个我会想买回去。哦，而且，你知道吗？你越嚼那个酱汁味道，就会因为你的那个嘴巴的水分慢慢跑出来，酸酸酸酸咸咸的，这个很好吃哎，这很好吃哎，大家等一下轮流吃一下。哎，这可以带回去哦。嗯，我们对比一下是不是一样？你是不是可以把这个放在那个捏一捏，好像可以哦，撒在上面，好像可以，你看。哦。很像哎，很像哦，一模一样啊。不过这个饼干不是在这家店买的，它算是在这边的一些比较传统的，可能在车站啊，或者是一些小店可以找到饼干。对，哎，你的是不是这里最传统的猪排酱汁猪排？对，其实，在会津市这边的酱汁猪排饭跟我们在新泻市不一样，它是有加一些那个高丽菜丝在上面。跟我们在新泻市完全不一样，这个真的就是那种猪排酱汁淋在上面的感觉，对，带一点酸酸的那种，嗯，而且因为它比较厚实，那个肉感也比较明显。我觉得日本其实真的哪里米随便都好吃，而且在福岛新泻这个地方的米真的一定都好吃。而且我觉得它的这个酱汁，因为在会津市这一带，它的酱汁猪排饭非常的多，其实就有那个旅游家说啊，如果你想要就是品尝不同的猪排饭，你可能每一家店都可以吃到不一样的。当然，所以你可以来一个酱汁猪排饭之旅，就跟喜欢吃拉面的到处吃一样的意思。对，算是一个名物嘛。各家的配方没错。嗯，我的人了，终于来了。嗯，ありがとう。哇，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我的呢是什么嘞？一二三，哎，小片的，跟今天那个第一集那个有点像小片。哦哦，跟星系的像比较像扁扁的，然后一片一片的。哦，部位不一样，乐牌。哦，来，哎呦，第一个，哇。这个酱的味比较重，因为一凑进去，就那个酸酸的味道就窜到鼻子里面。嗯，哦，他们好像有加醋，对对对，白醋的那种感觉。哦，哎，你这个肉好软哦。嗯，超软的。对，不同的部位，然后口感不一样，你那个偏脆。对。然后这个是软嫩，好香哦。超软的，我觉得这个比较有记忆点的。它其实也是很厚实的，而且它水分好多，完全没有筋的感觉。嗯嗯，有点像绞肉的感觉。感觉有处理过，不过它是原肉哦。对，就断筋断得很好。对，很软，软到真的像绞肉的那种感觉。我觉得它会筋真的是可以吃一下这样子的猪排饭，因为它的酱汁跟肉汁还有猪肉的那个味道是完全对完全没有吃过的，很新鲜，对，好吃哎。你那个我觉得蛮不错。而且它咬下去是真的那个水分，然后会让你误以为就是汉堡排。嗯，可是它其实不是外面那个酱汁的水分，它是肉汁。它真的是咬下去你才有感觉到那个水分爆发，而不是酱汁的咸。对，不错，两个地方很近，但是完全不大一样的感觉。好吃。哦，我都射到那边去哎。比赛，好，我现在知道了，我要过来一点。哎，都是有了，为什么都会偏比较那边？有了啦，走。哎呦，差一点呢，你差一点点呢。为什么？如果摄影师站到那边，我就觉得我更像武士了，因为你是要射人啊。哎，不过我们为什么在这里可以体验这个公道啊？因为这个地方呢，它其实是以前那个很多武士都聚集在这边的地方，这样。武家巫夫其实算是一个武士们聚集的地方，然后武士们的家。然后其实现在我们在里面就是可以体验像我们的公道啊，然后它就是真的是我觉得还蛮好玩的，蛮好玩的哦。我们现在来到这边是叫武士住的地方啊。对。对啊，那其实原址是在那个贺知城附近，但是因为那时候烧掉，所以这边只是在重新把它复刻过来。哦，然后让大家可以进来看一下，感受一下当时的那种感觉。对，但是有些地方不能进去，不过我们可以看一下，哎，好像好，其实蛮像那种忍者村的感觉，就有点训练学校的那种感觉。对，你看有弓箭啊，兵器库这样子。哦，有点像炭治郎他们的训练的地方。可以进去，可以进去。那个还低一点。那个还低，嗨。哦，所以以前的武士就这样生活在这样的地方。昔的，侍たちはここで生活。そうです。对，以前的那个武士他们都在这边生活，这就是还原他们当时的生活。全部有38间房间。现在来画这个红牛，其实在福岛这边很多这种红牛的纪念品啊，然后是吉祥物嘛，对不对？对，这是整个福岛县，你走到哪里都会看得到，大只小只，甚至是那个钥匙圈，他们都会挂在身上的。对。画的，对，有煮红牛。我们这个可以送给观众。对，我们决定把这个送给观众。那至于怎么得奖，到时候会注意我们的粉丝团，粉丝专业，粉丝专业，相信他应该会跟传说中一样，就是带给我们幸运，然后给我们一臂之力。没错，好可爱哦，送给你们哦。我们到今天的饭店了，真的，而且我们还在汇金地区这边。对，然后我真的觉得不止避人潮，也是避暑啊，很舒服，完全不怕晒。你拿这是什么东西？其实我们现在在反
这反应很快，是不是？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对，其实在这周围其实很多湖泊啦，其实就代表什么？这边也是一个观光圣地啦，就是，而且这边也是有温泉的，然后也是那种美人汤，泡起来很舒服的这样子。像我们上一集啊，带大家去鹤之城，然后还有我们接下来要去的大内宿，都在这家饭店附近哦，所以非常的方便。我刚刚问了一下，这家饭店比较特别，是很少很少台湾人住过，就观光的团体啊比较少会选择这家饭店，但之后啊旅行社会推这家饭店，因为我觉得真的蛮推荐的。Hello， 和你吉娃，哎，你好，是台湾人吗？嘉玲你好，你好你好，那我们就边走边聊吧。对。哎，嘉玲姐，我可以问一下这边的温泉有什么特别？它是蛮低温的，它是不是叫猫魔温泉？猫魔温泉，猫魔温泉。它泉质是哪一种？它的泉质算是碱性的那一种，它是没有含铁质。它其实源泉是透明的，但是它就是碰到氧气的时候会变得有点红红的。OK， 其实那个猫魔温泉，听说如果你有些肌肉酸痛或者是僵硬什么的，泡一下会舒缓很多。就是如果你皮肤啊容易痒的话，泡温泉就很好。啊，皮在痒的人。可以泡吧，制作人要先去。哇，你是想要泡着温泉，然后上面飘着水？啊，走过头了。啊，台湾人。你是不是要泡一下那个温泉？对，你太可爱了吧，真的很好笑哎。哎，很温馨的感觉。我个人超爱他们的浴室的，你看，它进来是先一个有一个化妆台，然后化妆台的旁边这个超可爱的，你看这个，超可爱的这个浴室，那然后干湿分离的。这边是一楼，这前面是个湖啊，有一个湖，这个是提巴拉贡，提巴拉贡快源湖。哦，很温馨哎，就很家庭温馨的，然后很优雅，然后很舒服。这是一般而已，对，这个一般就这么高级了。对，这一般。这个是给我们拿去浴场用的吗？对，换洗衣服。然后它的那个浴衣啊都在这边。我们去看另外一间，在哪里？好吧，那我先走。好，501。嗯，好。左边。501。501是我的房间呢。我里面开了开了。是吧？就我住了吧？哎，不一样哦，它是有客厅的，好大哦！哦，这还不是有客厅呢，这是一个小两个，对，小小的那个放行李啊，哦，小小的，这里有一个，哦，这大很多哎，这有客厅。然后外面的景色是，但这边的湖更漂亮了。它是面湖的，对，这边是面湖的。哦，三叔的房间都面湖的。这边的感觉跟刚刚不一样，这边比较多这种木质的东西，然后比较古色古香的感觉。但是我觉得整体看外面的 view 都是很好的。哦，很赞很赞。我觉得日本的饭店真的都好贴心。对。好棒哦！而且这边其实算是我们这几天住下来，算房间的那个大小比较大的。比较大的。对，住起来很舒服。虽然都是自助餐呢，但是我觉得每一家饭店他们的特色都不太一样，对不对？这家也好丰盛，对啊，刚去拿的时候拿得好开心，而且人好多。哎，你喝的是清酒，清酒 sake， 我刚喝的这个很特别，它是芦笋冷汤。我以为是牛奶，对，很香哎，那个很重的这个牛奶味，蛮清爽的，适合夏天吼，冰冰凉凉的。但我觉得这一盘是我最好奇的哦，这个我要跟你好好介绍。我刚看到前面有一大盆那个对冰块水，为什么它会有这个呢？这个其实是他们要支持在地小农，那小农们他们就种很多蔬菜水果都卖掉，可是这个哦，它这么漂亮，可是却是他们卖相说是比较不好的 NG 品，对不对？对，然后呢？可是我觉得它都还是很可爱、很漂亮啊。对对，所以就是标准很高啦，日本。对，然后它有蘸酱哦。好，我先去。对，蘸酱，然后可以蘸这个。哦。不知道是什么这样子，试一下。就是那个饭店的庄小姐推荐的。很好吃哎。好吃啊，它是很脆啊。没有，因为我想说 NG 品会不会是就是可能味道上面比较甜啊，或者是怎么样过熟啊之类的，可是没有哎，它好甜。然后还有一些这个乡土料理，就在这边
当地人特别喜欢的。对，这个乡土料理其实是他们的节庆啊，或者是喜庆啊、庆典的时候会出现的一些料理。对，那乡土料理也算是他们代代相传的一个料理，所以其实，在福岛啊，我们很多看我看到很多地方都有这个，哇，这味道很清爽。嗯，还有一个中华料理，但它不是为了否什么华人啊，是不是？是因为这边当地也是喜欢吃一点这种中华料理的东西。哦，更重要的是，你吃完这么多菜，你如果想要吃水果的话，日本产的哈密瓜其实是非常的高级。对，那你在这边也可以吃到饱，超多汁，超不甜的。这一盘我吃好了，怎么可能？你吃啊，那边那么多。好甜哦，哎，超甜的。一大早就来这么漂亮的地方。对啊，这边其实是一个那个汇金地区的一个，就离汇金很近啊，南边，汇金南边，赏枫的一个很漂亮的地方。其实秋天来的时候，整片都是满山满谷都是红的这样子。这里呢是塔崖，山崖的崖，然后呢在这里下面有一个桥，等一下我们就可以走这个桥，听说可以走到对面去。有个小神社，哎，那鱼超大只的，对啊，水好清澈哦，好大只的鱼哎！我看到有一个小贩卖部哎，哎呦，太阳很大耶，天气很好哎。哦，这边是干嘛的？这里有卖吃的，是不是？Konnichiwa，Konnichiwa啊 ，miso soup， miso soup， 哦 ，spice， 哦 ，spice， miso soup にいくらですか？サービス，サービス，无料免费，本当に。看起来很好喝哎，而且是不用钱的哦。阿里嘎多。其实这个就是让你喝，但是因为它这边这个它有提供这个免费的让你吃啦。那你如果喜欢的话，你可以在后面买，那个后面都是有土产店可以买的。这个 miso 好浓哦，那个味道很香。啊，これが一味にんにく一番辛い。OK。Number one。啊。そうですか。はい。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这料很多哎，料超多的。好好喝，很台湾的口味，おいしい。它里面这个。うちのオリジナル、あの黒糖クリーム饅頭。哦。台湾語で饅頭？哦，黑糖馒头。这个中间有包一点豆沙的。嗯。花豆，花豆，花豆，花豆。花豆。啊，红豆很好，红豆是可以。お兄さんの手作り，他亲手做的，厉害。这个是我做的核桃。核桃。哇，你好厉害哦，什么都会做。是啊。哎。核桃。核桃。核桃。要不要？要不要？这个蜜。哦。哦。好不好吃？好吃，好香。好好吃，好香。核桃你们可以买，好香，核桃蛮好吃的，很香，很香呢。いいね。我们现在即将前往秘境喽。我们刚刚也喝了温暖的味噌汤，然后。然后我们要去塔崖，要走那个桥了。其实这里刚刚有看到那个图，它有好几座，好几座，对，每一座都是独立的这样子。哦，好漂亮哦，这个景，きれいね。哎，很好，感觉这个桥拍照很漂亮。是要像他们一样走旁边的那个断崖吗？应该是。这边有一个餐道可以走，好凉哦，这里。哦，这里真的好棒，一个仙境，然后没有什么人，然后可以来这里喝喝饮料啊，放松一下。很漂亮的地方，然后我们
们先把浴衣穿起来，等一下再去揭晓我们到底在哪里。真的很漂亮，吓死你哦！怎么比那天那个浴衣更正式的？我觉得来这边一定要租这个体验一下。现在换了浴衣，这个地方呢是我来辅导非常非常想要拜访的地方，是哪里呢？大家期待一下。换完衣服了，哇！林莎真的好适合穿和服。我现在呢，超级适合，非常非常的期待，因为这里呢，我真的很想要来。我们要揭晓喽，江江江江，来，就是福岛的这个大内树，来到这个地方的大内树这样。对，我们现在在的位置呢，就是福岛大内树。那其实呢，在日本国啊，有三大茅草建筑，那有一个呢，就是我们现在所在这个地方福岛大内树。然后在东北北部地区啊，都很容易下大雪，所以就有这种茅草建筑，为了要让雪可以不要积在屋顶上面。而且这也蛮多那个历史的文化，在就四百多年的历史这样。对对，这个是来到大内树，大家一定都会吃的冲荞麦面。对，好弹牙。哎，我觉得这一定要体验，很好吃。很传统的味道，然后很朴实、很淳朴的感觉。好吃。你怎么脸？对啊，我好热。林莎脸红了，怎么办？那我觉得来到这边啊，因为其实这里蛮有那种古色古香的感觉，所以换上他们的浴衣也我蛮推荐要租的啦，因为你不管是都已经大老远来了，其实就是拍照拍回去其实非常好看，而且我觉得这个浴衣的质感非常的好，而且女生很适合，是因为她还会帮你弄头发，就会帮你把发型也都设计好，我觉得这是蛮特别的一个地方，蛮超值的地方。而且呢，在这个福岛大内树里面啊，它之前其实是驿站，然后现在啊，大家可以看到很热闹哦，有超多商店、民宿，然后好吃好玩的都有，还有很多欧米亚给在旁边，超级多的。你要逛逛吗？想吃冰淇淋哎，有冰淇淋吗？Ice cream。哎呀，你看到我们的哦，猫猫 Ice cream 来了。ありがとう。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大内树实在太好拍了，快快快，一哥已经在等我们了。嗨。嗨。久等了，谢谢。你的这个就是 Niki Soba， 对，冲荞麦面，这个就是这边当地很特别很有名的这个荞麦面，而且我觉得这家店蛮酷的是，你现在看到所有可以吃的东西全部都是老板自己种，对，就是包括这个荞麦田的这个荞麦的这个面，有没有都是他自己种的？哇，好厉害啊！你的面来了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啊，すごい。ありがとう。いただきます。这个是那个这边啊，来到大内树，大家一定都会吃的冲荞麦面。对，而且呢，他虽然有给我们筷子，不过我们要挑战。用这个。嗨。为什么？是因为之前他们其实在结婚的时候都会吃荞麦面。对。然后呢，那时候想说结婚的时候应该有一点娱乐的东西，然后呢就有人想说，那我就拿葱，然后呢来打打鼓啊，吃面啊，然后娱乐大家。然后没想到那个在大内树这边的老板就觉得哦，还蛮特别的，然后就这样子搭配，然后没想到变成来这边一定要做的一件事。所以是一个喝酒后产生的行为。有可能。还有他拿的是葱，而且他是葱白哦，然后是这种 Niki 超大葱的葱，对，日本大葱这种，而且只选葱白的地方。对，好，现在吃个，听说这个是原味，是这个老板自己种的荞麦做出来的荞麦面。刚刚在路上有看到超可爱的荞麦，好香哦。这是原味，就是白开水，对，它让你体验那个面条的感觉。它这个荞麦跟我们一般吃到荞麦不大一样，它是很扎实，那个荞麦味道很对，很重的那一种。然后面体的口感也不太一样。那我们试试看味道，这样。
要把它搅拌一下，它里面有一些wasabi呀、啊。然后我们点的是凉的，它其实因为这里冬天超冷，它还有热的荞麦面。好弹牙。哎，为什么跟刚刚吃的这个？这是完全是水，不大一样。这个比较绵一点，但这个好 Q 哦。对，好 Q 好弹哦。而且我觉得这一定要体验的，这真的跟你想象中的荞麦面完全不搭。而且他说你可以这样，然后咬一口，咬一口葱白。你要吃葱白，这个葱白也好吃，完全不辣，葱也好好吃哦。嗯，葱好脆，好真的好鲜甜。我来这边的时候，看到大家都会吃这个，每个人都说这个葱超辣，然后我就很担心。真的假的？对，我就想说这个葱，因为大概十个人有九个人都说这个葱很辣，只是装饰用、拍照用、摆设用。不过这家店的很可以耶，不辣啊，我这完全不辣耶，超级不辣。我刚刚去问小俊了，为什么他这个葱不辣？是因为他说刚好我们在这个季节，夏季的时候有席啊。对，所以他现在的葱是甜的，真的不辣。超级不辣的，对，你朋友来都吃错季节。没有，因为大家来的是不是，是因为其实像大内树这种茅草屋，大家都喜欢冬天来。那冬天来的时候，其实一定也要吃嘛，代表性，我们名物嘛，一定不能错过。可是要吃的时候，就是刚好是比较辣的时候，但大家夏天来就可以吃到你想要整根吃完都没问题。对，真的，我也快吃完了。嗯，很好吃哎。嗯，而且我现在真的太热了，那个酱汁很清爽。嗯。我觉得这要体验的，来一定要吃一餐这个，留一点时间的。还有旁边的小菜，这也是葱对不对？也是葱，味噌的葱。因为这边的水质其实很好，嗯，然后他们自己种的这些蔬菜啊，然后荞麦面啊，都是非常厉害的。对。舒服吧？我觉得这边。这个街道超级像小樽的，然后很悠闲，但其实这边是福岛。因为刚刚很突然的，那个黑泽先生呢，他去帮我们瞧了一个他从小吃到大的点心店。不过因为很突然的要进去拍摄，所以不知道能不能拍，我们就坐在外面等。哎，不知道可不可以？哎 ，OK 吗 ？OK 吗 ？OK 吗？啊。这个是黑泽赏从以前吃到大的点心店。哦，太郎烧，好像红豆饼哦。我想到，ここの間が刚吃出身なので、子供の頃から何度も来てます。啊，这边的出身，所以小时候就很常来这边。哦，大好き，大好き啊！好哦，我们也来试试看。而且黑泽先生超帅的。かっこいいです。かっこいい。お店は今年で50周年だそうです。他说今年是第50周年。哦，老店呢？是老店。肥时光 ，OK， 哇，这个呢是黑泽先生他从小吃到的，对啊，我好热脸，阿斯卡西，你差脸红了，怎么办？那听说你有礼物要送，プレゼント用意したじゃん。啊，哦，哦，啊，福岛空港开港30周年。福島県には福島空港という空港があるんですけど、でそちらにコロナの前までは台湾からチャーター便が飛んでました。他说这个他们是福岛，在这边有福岛空港这个部门。那在肺炎之前有包机飞去台湾的，但现在已经没有了，所以他们就是想要就是复兴这个包机，对不对？对，可以直飞福岛，直飞。今また台湾からたくさんお客様に来てほしくて、私たちも頑張ってます。希望大台湾的客人可以来，所以他就现在他们很努力
在推广这个。不会啊，这集播出以后大家都来找你。这个是要收收一下，后来你忙在这里。这个是要带上去吗？是要还要他帮他带的？很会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今年の3月20日で開校から30周年迎えました。今年の3月20日です。3月20日です。今年の3月20日是刚好是开港生日。对。不错，第二次就可以辅导直接被辅导。就可以来这里玩了。我们就试一下他的点心吧。我觉得我们的制作单位真的很贴心，排这个行程就是要让我们喝好喝满。好棒哦！你要先喝哪一个？白啤，我喜欢，真的很香，好酷哦！这个完全可以买回去，哎，超特别。对的，哦。你的这个是炸过的，然后这个是原味的。哦，特别的口感哦，它很像台湾的甜甜圈那个感觉哦，因为有然后里面包红豆，超像的。你说双胞胎那种？对对对，路边摊那种十块那一种，然后只是里面包红豆。哦，很传统的味道，然后很朴实、很淳朴的感觉。大判焼きって日本いろんなところでも食べられるんですけど、ここではそのソフトクリーム乗せたりとか、こう揚げたりとか、ちょっとアレンジしてます。就只有丹麦这个像赤热敏这个的话，太郎烧是很多地方都有，但这边因为它有编排，就是它有稍微做变化，对，所以才叫太郎烧，别的地方不是叫太郎烧。哦，对。而且一哥，我们刚才下面看到那个就是这个咸的啊，对。然后想说怎么长得不一样？烫，这个是咖喱的咖喱，然后这个是 cream cheese， cream cheese。咸的也很好吃，咸的好吃，我喜欢，我比较喜欢咸的。哦，真的，嗯，这样就很像咖喱面包一样。嗯，它的皮好 Q 哦，然后中间咖喱很香，咸的好吃。哎，抹茶吗？抹茶？これは何？これはウグイスっていう名前のあんこです。好，豌豆。哦。OK， 好想吃吃看哦。你是双关羽是不是啊？你是想吃黑泽先生的红豆？他用播的吗？刚刚？对，他用播。我可以播一点时候，因为看起来很酷。没有吃过的口味，台湾没有这个。他对，他说豌豆，蛮特别。你知道台湾没有这个？那个台湾空的基本上会哦，它的皮剥起来超级 Q 的 ，QQ 的。特别美味。卖吃卖吃卖吃，你拢卖吃，大家拢上好吃，你卖吃你卖吃。好吃。哦，我现在。我觉得我们的制作单位真的很贴心。因为我们现在来新系这边，我们其实现在很早，现在早上10点多而已。排这个行程就是要让我们喝好喝满，因为我们早点开喝开线时间比较长。因为这个其实，在车站里面一个，它是博物馆吗？它在新系车站里面，然后它是一个 sake bar， 就是有各种各式各样新系产的日本酒都会在这边，而且很特别是，为什么他手上那么多钱？当游乐场啊？对，它是呢要可投币，像这个啊，就是我们可以用500块的日元，然后换5枚的代币，然后呢就可以在这边，他给你一个小杯子，然后你把喜欢想要品尝看看的酒投代币，然后就可以马上喝喝看。对，好棒哦！你要先喝哪一个？这边有排行榜吗？哦，22号。内幕消息是说16号是他们的招牌，但是这边写的是22号。等一下我们可以。我们去啊，反正我们手上代币这么多。哎，102也有哎。走走走，我们去，我们先去16号跟22号那边看。好好好，这个太多了，刚刚看有100多种。这个是他们说那个最推荐的Ossisman，我们来投一个，就这样哦，两颗，两个，哦，按下去，哦，它
上面很贴心哎，它有那个甜度啊、纯度啊、香味啊，都在上面了。然后跟包括酿制的过程，纯米酿啊、清酒什么的。我觉得来新溪最开心的就是啊，因为这里米好、水好，制出来的清酒、酿出来的酒一定很好喝。我要来喝了，いただきます。比较有一点点的那个甜味，嗯，而且它的甜味是很顺口的，很顺口。嗯，我想问一下，没有吃早餐可以一直喝酒吗？可以啊，我空腹会比较快进入到另外一个境界。我空腹哎，而且我刚刚说我五个不够，我要十个，真的。对哦，哎，这个 OK 哦，而且他这边都还有写这个酒的这个介绪，像这个就是精米复合55%以上，其实已经算是非常好的，还不错的酒。对。然后刚刚那个莫妮卡跟我们讲说，这边有一些盐巴，因为怕我们喝到后面味觉会疲劳，然后说你可以吃一点盐巴，然后让这个味道改恢复一下这样子。这里好适合观光客来哦，如果你想知道想要买什么清酒，然后带回去，每一个都可以这样试喝看看，就可以找到你自己最喜欢的。而且它的上面有号码，这里有100多款的新溪产的酒可以选择，所以其实真的很多。如果你酒量够好，你每一个都可以喝喝看。真的，最贵的，那我也要喝，我也要喝喝看。哇，这边连杯子都不一样，你看，看起来就很漂亮。而且上面都写嘞，上面就是放5枚。哦，お願いします。我会不会写？哦。品種改良の20枚大吟醸ですね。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这里的最贵的，然后品一个5枚。其实5枚也不贵耶。对啊，大概一百多块。100多块啊，好香！你昨天是不是喝这个开水喝醉？是吗？这是开水吧？哦，酒精味很重，好浓。酒精味很重，对不对？好浓啊！这个算是很大人的酒。嗯，我觉得目前啊，但是。喜欢喝酒的你会很喜欢这个味道，因为它酒精味，对，那个米香跟酒精味比较重。哦，这个真的是心情不好的时候，你喝一口，你就会忘记所有烦恼。但前面喝的都是开心酒，而且我们刚刚走进来这个沙克巴的时候，它外面有很多欧米亚给可以买。对，为什么不是先买再逛？急着喝酒，先喝再买，等一下会冲动消费吧。我会阻止你。我们等一下就去外面买，我们应该给先喝一下。我想要喝这个哎。哪一个？天哪，喝到中午12点。直线测试，你有办法走吗？可以，可以哦，确定哦。头晕啊！这里是什么？哦，这里是买欧米亚给的地方，然后大家可以就是在这边带一些新溪的名产回去。有没有推荐的？啊，这好可爱哦！刚刚问店员，他们说这是这边最厉害的。为什么？这里最厉害的，因为原本新溪是产米的基本全国第一米哦，所以它是用新溪的米去做的。啊，它是那个啦，这个它里面其实就是这种果子米果，好适合配酒哦，这个东西。他们这里有好多这种酱料啊、调味料啊，然后辣油啊什么的。哎，这上面也是米果哎。它是刚刚那一家店哦，刚刚。这里之前很流行红油的，没看过。红油米果。所以它是调味料吗？还是直接吃的？可以配饭，也可以直接吃，就当小菜或是当啊。而且它这样泡，里面还是脆的。对。要不要买一个？要。等一下试看看。好，整间店卖最好的。哦，整间店卖最好的。我这边有写啦。还有整间店卖最好的。啊 ，Number 1。对。它还有另外一个酱油的，然后辣味的。哎，这个要多吃一点了，就会像我一样颜值很高，知道吗？我不好笑吗？我觉得蛮好笑的。卖第一名的点心。
心，对。然后这个超级适合当我们要给回去送人的耶，因为它包装超可爱的。好，好，我们来把它打开。哦，它是铁盒子哎，是很有名的。哦，哦，像蛋卷一样的感觉，可爱，超可爱的。来把它打开。哦哦，它里面是这样子，独立包装的。哦，好香啊！真的吗？真的很香，真的很香，试试看。哦，嗯，超好吃。嗯，我超爱吃这种米果的。超好吃哎，这个可以买哦，很香，这就可以带。嗯，它就很简单，那个米香，然后跟那个酱油的那个干口味道。他们这边有名是米跟酱油。对。时尚玩家带你全世界跑透透，走访日本百年古迹，体验热门月式洗头，还有阳光沙滩比基尼的巴厘岛，让你不用出国，在家也能感受到世界各地的美丽景色与独特魅力。更多行程推荐、旅游最新消息都在时尚玩家 APP， 快来下载吧！我这样看下去，我拿反了，对，它是辣的。你们可以尝尝，好，这好好吃哦。这个会蛮辣的，小吃，但应该是还好。我觉得日本人的辣都还好。来，这里有。好好奇它是不是脆的耶？是。嗯。它不会辣。咸香咸香的。它适合配。可以加在饭上，或者拌在面里面。你以为米果很容易吸辣油、吸汤汁、吸东西，但是它很神奇的是，它只有外面有味道，然后里面都还是那个米果脆脆的感觉，它没有吸进去。对，真的好酷哦！这个完全可以买回去，哎，超特别。然后它外面是有一点那个蒜香的，辣味酱拌面。拌面，你就把它想象成那个蒜酥脆脆的，然后加在面里面就会就多一点口感。嗯，哦，真的好好吃哦。其实我人生真的是初体验的，因为我们现在在拍成品，然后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地方是，可以看艺伎表演的吃饭的一个地方。我是真的没看过艺伎表演，只有在电视上看过。有看过艺伎表演吗？有，刚好上个月去金泽的时候有看过，就是可以近距离跟艺伎们互动，我觉得超酷。怎么互动？他可以跟你玩一些游戏啊，教你跳舞啊，跟你玩一些传统的日本的游戏这样。对，然后这边的话是等一下可以边吃饭然后边看艺伎表演。是羊羹吗？其实在日本有很多就是很有历史的艺伎的文化地方，像大家都非常知道的就京都嘛，然后有东京新桥，然后另外还其实在新系这边也有。然后我们今天来的这个地方其实还蛮保有以前那个历史文化，因为这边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这家店有百年历史，然后那个老板娘是第四代啊。哦，对对对对对。而且这个会席料理看起来超好吃。我真的蛮期待的，因为我是算第一次看艺伎表演，而且本来想说就是在这边，他们制作单位其实找了很久，因为其实很难得可以在新系这个地方，然后古町这边找到很传统的这个艺伎表演，不然通常都要到像你讲要到京都或是东京去看。那新系这里其实艺伎也算是他们这里的很有传承文化的一个地方，对，所以来到新系如果有时间的话，也可以就是来这边，然后享用午餐。午餐的话是像我们这样子的会席料理，对，那是他们的南蛮虾，对，像甜虾一样，他们说很好吃，很甜哦，这米真的好吃哦，我觉得在新系真的。饭要多吃一点。我们拿的米有够好吃的。艺伎已经来了，现在准备他们在做最后的陈设。好近哦。Oh.
刚刚哦。听说他们等一下会来跟我们互动。哎呦，好期待啊！是也是一起打那个鼓哎。嗨，你先。猜拳超强的，来喽！大家开始。要立一点，肚子太大了，肚子太肥了。来哦，我们一二三，一狗。看你就知道。我拿反了。对。再次，再次，再次。最瞎的表情。有拔刀蛮帅。惹我。拔刀这个蛮帅的，你看。很快，因为我是小当家的音效。切沙西米。